再煮啦，再煎下。鸭煮加毛龟喎。鸭煮加龟。哎。我们煮加。加几个鸭？鸭要先焖几天嘛？冇嘢喎，龟来个招呼包。招牌汤飞焖嘢不？鸭五文啦。五文啦，姐。五文啦。五文啦，要平啊。三个小狗，准备喂鸡了。我们是不是等到这我们农村里边喂鸡其实很简单，就是用吃剩的饭菜和鸡糠，就这么简单啊。所以我们这里就是土鸡就是这样，特别的香，那个肉啊特别肉感不一样啊。但是放养了，看到吗？这些鸡呢全部是用自己的家鸡鸡蛋养的，28天就这么大了，全部是小鸡了。这里两个母鸡带一帮小鸡。